这是我们这边这个小社区哈，义务自发的这个铲雪，它没有收钱的。它就是把这条街商业街，大家本来生意不好了嘛，现在就是村头给你铲过去一下，大家也好走路，就是义务性的。然后这是公交车，然后我还要再骑下去。老宝马是后驱的，你知道吧？它那个市区不行。这看着它打滑着也是正常的一件事情。这边有个同事，跟上去看看。啊，基本上就是这个样子了啊！你们可以看一下，这雪下的是够大的，稍微会细一点吧，但是还是凑合着能骑，比我的那个1.75的那个胎宽好多了。